男人的情绪需要第三点，第一点是什么？感激啊。那第二点是什么？接纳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三点，第三点是信任。女人啊，一般来讲啊，也有特例啦，但是一般来讲啊，所以啊，我讲的都是大部分的家庭是这样。那很多的家庭是不一样的，没有错哈。我有时候上课上完以后，有人会跟我讲，我们家刚好相反。我说对，你就把所有原则相反用就对了哈。好，一般来讲呢，女人都是比较脑筋动得快，话也讲得快。好，那很多时候结婚久了以后，我们昨天讲到说，男人对女人最大的抱怨是什么？唠叨。女人总是企图改变男人，啊，总是很想要改变她的丈夫，啊，希望她的丈夫能够照她的意思去做。那很多时候结婚一久了，女人就会我怎么好像都没有声音哈，这样低下头才有声音。好 ，OK， 好。结婚久了以后，女人通常就会变成不信任男人的能力。我们说家里面男人是头，那我们讲说有些女人就说他是脖子嘛，是不是哈？那啊，甚至有女人有甚至有丈夫自己都说哈，他说我们家呢大事是我管，小事是我老婆管，可是我们家还没有发生过大事。那么这是自我解嘲啦哈。那么事实上呢？事实上你也看到一些很能干的妇女呢，她真的是大小通吃，大到投资买卖，小到吃哪一家餐馆，她全部通通都要管。好，那 我在讲这个信任的时候，我有一个学生，他就说好了，很感动，好了，回去以后他就想说我一定要开始信任我的先生啊。好，所以呢他是说那天晚上呢，他们就说那要去外面吃饭，结果呢他先生就说那要去哪一家餐馆，就他就想到说我们女人常常就是什么事都管啦，啊，所以他想好，那我就不要管，我就让他选，结果他就想说好，随便你看哪一家餐馆你喜欢吃我们就去，结果这先生还有点不敢决定，然后这太太说真的哪一家餐馆你说好我们就去，然后心里面就在想说只要不要去那家就好，结果你知道他就去选哪一家？就是那家。又咸又贵又难吃。很多时候其实我们嘴巴会讲说哎呀没关系没关系，可是事实上行动上却不是这么一回事，很多时候不是这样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为什么女人常常会管这么多呢？很多时候我觉得是因为人我的界限不清楚。什么叫做人我界限不清楚呢？虽然夫妻是一体的，但是先生有他自己需要跟上帝面对的，然后妇女呢常常就怎么样呢，觉得我们既然是一体的，所以就要 control， 要控制他的先生，希望他的先生能够事事按着太太的想法去做，然后让先生看起来不错，啊，可是事实上当先生被你这样控制的时候，他就不是头了，他就不是头了。我们来看看到底怎么叫做信任呢？我自己其实也有很大的学习，我是伶牙俐齿，然后讲话又快，所以呢我先生是忠厚老实，他讲话需要慢慢想，然后我常常等不及他讲，我就替他接下去了。结婚一久，虽然是这我上次上礼拜讲到说我们是他是羊入虎口嘛，被我吃定了，所以我真的是大小事通通都管，所以他在我的面前他变成什么事都不敢做决定，因为他做了什么决定我通通都有意见，我通通都不满意。然后当神更新我的时候，让我光照我，让我看到说其实我自己太 controlling， 太会控制我的先生，结果越控制他是不是越来越像大丈夫？
不会，我越控制他，他就怎么样，越萎缩，他越不敢讲他自己的意思。所以当上帝光照我以后，我就想，好，那我要突破，我要成长，我必须要尊重他，我必须要信任他。然后那时候孩子小，就我们就出去滑雪，你知道下雪以后就是去那个 local 的 mountain 去滑雪。然后开上山的时候呢，就想，哎呀，要去滑雪，那我们家只有一个滑雪板啊。然后就想说，哎，路边都有在卖滑雪板，我们就靠边停一下。我说，哎，我们去买滑雪板，一个不够用，我们家四个人五个人怎么够用，四个人，那时候四个人就停在旁边啦。停在旁边呢，我就外面好冷，我很怕冷的人，我就说，那你去买。他就说，我不要买。我说，为什么你不要买？我不知道你想要什么。我说，哦，没关系，我现在要学习顺服，所以呢，不管你买什么，我都不会反对，也不会不高兴的。真的吗？我说真的真的。他一下去，我心里想，这么多颜色，他只要不要选那个色就好了。我连颜色都要管。我真的那时候对我自己来说是一个很 shocking 的，因为我根本没有给他成长的空间，我没有给他一点呼吸的空间，他一点点自己的意见我通通都有意见，因为我都觉得我的比较好。其实当我再回去读心理学的时候，我才发现说，其实呢，这种 controlling 的人其实是因为自己很没有安全感。一个很没有安全感的人就很喜欢去 control 别人，因为希望每一件事情按着我的意思来做，没有办法给别人空间。我就想到说，我跟我先生结婚几年，我已经把他变成一个完全没有自信的人，他已经没有办法相信自己有能力可以做一件什么事。他在我的面前呢，他就会变成很畏缩了，因为他做什么我都有意见，他做什么我都不满意。可是事实上，滑雪板一定要有什么色吗？一定要什么色才好吗？这只是 personal preference。可是很多时候，我们却以为说只有我的才是好的。所以信任是要学习的。那我希望你，我希望说我们这些神学生啊，我们上好多课，我知道，而且密集课都是挤进去的。密集课其实是会让我们消化不良，其实不是很好，可是没办法啊，因为老是从远地来嘛哈。但是要提醒你们，不要为了上课而上课，你上了一定要去用，你一定要去试试看，你不要把它变成知识，你累积一大堆知识，你变成很骄傲，你以为你什么都懂了，可是你懂你没有去做没有用。我的孩子小的时候，那个老二啊，满月就住院，他是非常过敏的孩子，他吃什么就拉，吃什么就拉，到最后都拉血出来，他什么都不能吃。那这个过程到现在他还是这个样子哈。那不管怎么样，那时候呢，我的小儿科医生就跟我讲说，哎，那你就是要，我问他说，那怎么会，我这孩子为什么体质这么差，他说那你就去游泳。所以我就带他们三个孩子，两个，那时候两个，从两个开始带去室内游泳池，每一天都去游，锻炼他们的体质。那他们下去游泳，我住在旁边就没事做，所以我就看他们游，从小 baby 怎么骗进水，到他不怕水以后怎么闷气，怎么样用游戏来教他怎么游，一直到他最后他要学仰式、蛙式、跳水什么，我通通都会，因为我坐在那边好几年啊，我全部都会了。有时候那个他们的教练没来啊，那个新的老师来，不会教我还教他，哎，然后那个怎么跳水姿势要怎么样，下进水的时候身体才那个水才不会喷最多啊，喷最少，我都知道。
很厉害，我想说他们如果需要教练的话，我可以去 apply。问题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你们怎么都知道？问题是我不会游泳，我怕所有超过我脖子的水。我看很多了，我听很多了，我都知道。但是什么？当我自己不下水的时候，那些东西是不是我的？ No, it's not mine。 你们听很多了，祷告学啦，什么伦理学啦，听一大堆，如果你不去操练，你会有很多的知识，你会觉得很骄傲，我都知道了，哪一个我不知道，我通通都懂了。可是这些东西并没有对你的生命真正有帮助。你知道牧会其实会有看的不是你多会讲道，会有看的是你的生命。他要看你的生命如何，你是嘴巴很会讲，下来以后呢，他要看你的家庭。我常常跟我的孩子讲，你们是我的见证。如果我是讲一套做一套，我是一个失败的。我在外面讲的再好听，可是我回到家里面我是做另外一套的话，我是完全失败，我在神的面前一点都抬不起头来，因为他们就是我最真实的见证人。如果你在家庭里面，你的妻子、你的丈夫、你的孩子没有办法 approve 你所做的，其实你在神国里面所做的其实是亏损的。我们把福音传给别人，结果呢，自己反而被弃绝了。所以我常常跟我的孩子讲，你们觉得妈妈怎么样？我的意思不是说我是一个 perfect， 我的意思不是说我是完全人，我的意思是说我会犯错，我也会认错，而且我继续在成长。真实的人是真实在跟随耶稣的人。我不是什么事情都做得很完美，我不需要完美，因为这世界没有完美的人啊！哪一个人完美了他就被神接走了。我想多活几年啊！这世界每一个人都需要耶稣，我们每一个人都不完美，我们不需要完美，可是我们必须要是一个真实的、愿意真实的面对自己的人。所以你们这些神学生虽然真的功课压力很大，上课的时间很长，可是我要提醒你，不要被这些功课的压力、上课的时间挤压到你忘记当初为什么来读书的。我自己当过学生，我知道，我自己当过神学生，我知道那个教授简直把我们当成不是人，一开书单这么长怎么可能去念。我有一次来北加州上课，他给我开七本书伦理学，七本书，然后我真的是 skim through 啊，随便看一看。然后因为我想说不要给我先生带来太大的压力，我还带了两个孩子一起来上课。我们那里有一个有 apartment 可以租，所以我带了两个，老大跟老幺，把中间那个留给我先生。到了那里以后，两个孩子要照顾，我自己要上密集课。结果上课第一堂课老师说，哎，作业都拿来了没有？原来是需要先打一个报告，是读书报告，我都没打。哇，一回去宿舍我的脖子都硬掉了，完全不能动。然后那天晚上我女儿又发烧，赶快打电话给我老公讲，不行了，你一定要来，很辛苦的，没有错，可是千万不要忘记你 come here 是为什么 in the first place。 不要被这些功课的压力给击倒了，你听了一定要去做。今天早上我听到教医师跟我讲说，他终于把他的情书赶出来了，哦，鼓励一下。
去做，你要去做，不然你读完这些东西只是知识而已，对你没有帮助，对你的生命没有帮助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去帮助别人呢？好，信任，你要信任他有能力可以做最好的决定。圣经怎么说？圣经说不许女人管辖男人，然后呢，只要沉静啊，然后再一个，还他英雄本色。男人他都想要保护他所爱的女人，并且为他服务，是不是这样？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楼下厨房怎么叮叮咚咚的？怎么好像有人跑进来了？谁会下去？丈夫。谁会下去？丈夫。丈夫嘛，有没有哪一个丈夫说我不敢，我不敢，我都怕你，我看还是你下去好了。会不会这样？不会，丈夫一定下去的，他一定下去保护他所爱的女人，他所爱的家庭的。所以你要还他英雄本色，你要警醒，要做什么？大丈夫，圣经这样说，你要刚强，要做大丈夫。现在很流行那个妻管严，你们听过妻管严？啊，妻管严是什么？妻子管得很严啊。有一天，这个全人类呢都到了天堂的门口，哎呀，准备要进去，上帝就出来了。上帝说：“啊，这样子好了，这个男人呐、啊，你们排一，排一，跟着这个，排两排，啊，女人呢、啊，你们跟着圣保罗到另外一个门进去，男人排两排，一排就是你在地上呢是管老婆的，排这一排；另外一排是你在地上呢是被老婆管的，你排这一排。”气管炎的排这排，那么霎时呢，万头钻动。然后呢，过一会儿啊，尘埃落定了，上帝就出来看。这一看呢、啊，这个气管炎这边排到看不见底。然后这个在地上管老婆的只有一个，哇！上帝实在是非常生气。上帝就想说：“你们这些男人。”哎呀，我是按照我的形象造你们的，你怎么会怎么会通通都是给老婆管呢？啊，来，你说，你跟他们说，你是为什么可以站在这里？你跟他们说，来，出来见证，出来，啊！这个男士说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没关系，勇敢，要做大丈夫，刚强壮胆，过来见证一下。结果这丈夫呢，就站过来就说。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站在这里，我老婆叫我站在这里的。老婆说人多的地方不要去啊。说人多的地方不要去、啊。OK， 事实上，男人上帝让他有保护他爱他所爱的家庭，他所爱的妻子，而且他们是非常愿意为他所爱的人服务的。那这个故事我很喜欢，这个故事呢是在讲说有一个勇士，一个英雄，好，这个英雄呢他这个身披闪亮盔甲 shiny armor 有没有，然后骑着马就在森林里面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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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处跑，结果呢有一天在森林里面就听到一个女人在叫，原来是一个公主在她的那个城堡上面，然后再叫说救命啊救命啊，就他过去一看，原来有一只怪兽在这个城堡的下面，然后哇要进去城堡里面，所以这个英雄勇士呢就把他的这个剑拿出来，然后就把这个怪兽杀死了，英雄救美。结果呢这个公主就好高兴啊，然后就把城门打开了，然后就让这个勇士进来，然后全城都很高兴庆祝啊。
然后这个勇士跟这个公主就谈恋爱了，然后就结婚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勇士呢，他就还是出去打猎啊，就有一天又出去，回来的时候，哇，不得了，又听到公主在叫，这一看呢，又有一只怪兽在那个城堡的下面。结果这个勇士就想把他的剑拔出来的时候呢，公主就在上面说：“哎，我看你不要用剑啊，你最好是用绳套活捉。”所以呢，这公主就从城堡上面就丢了一个绳套下来，然后这个勇士呢，就也真的是很厉害，就活捉了这个怪兽。然后整城的人又很高兴啊，城门又打开来啊，哇，又把这个勇士欢迎进去啊。可是这个勇士啊，没有第一次这么高兴。你们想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啊，好像有点不太对劲，不知道是哪里不太对劲啊。结果呢，又有一天呢，这个勇士呢，他又出去打猎了，然后又是骑着马跑，回来的时候呢，又听到公主在叫了，然后又有一只怪兽在下面。结果呢，这个勇士就想，哎，我要拿剑还是我要活捉？结果呢，公主在上面说，啊，都不要。我看你哈、哦，把他毒死好了。所以呢，公主就从城堡上丢了一包毒药下来。他这个勇士真的很厉害，就真的把这个怪兽给毒死了。那这次呢，他门又打开来了，大家又很高兴啊。可是这个勇士又更不开心了。请问又是为什么？为什么呢？结果第四次，这个勇士又出去打猎了。打猎的时候就跑远一点，跑到哎呦，那边也有一个公主哎，那个公主也在叫哎，她也在叫救命，赶快过去看一下。哇，也是有一只怪兽在下面。结果这个勇士呢，他就在想，到底我现在要用剑呢，还是要用绳套呢？还是要用毒药，想了老半天，结果最后他想到说，我还是要找回我自己嘛，我过去是用什么？用剑嘛。所以他就把他的剑拿起来，然后就把那个怪兽给杀了。然后呢，这个英雄就不再回头了。其实很多时候家庭的生活，夫妻的生活也是这样，妻子常常意见太多。圣经说什么？要沉静啊，不要太浮躁，不要急着想要讲你的意见。殊途同归啊，条条大路通罗马，不是只有你的方法才是可以的啊。你家里的英雄也是可以用他自己的方法的。那很多时候妇女呢，就没有想到说，我们应该要还先生，还我们的丈夫英雄本色。来跟你旁边讲，要还丈夫英雄本色。要还丈夫英雄本色。好嘞。好嘞。好嘞。还考虑考虑，不能考虑了，就是要还他英雄本色了。好了，再来一个，男人的情绪需要是赞美跟肯定。我们讲到那个爱的语言有没有？第一个就是要肯定的语言，其实赞美是非常非常的重要。那么有一个观念就是感情账户，我刚刚才知道原来有好几对啊，好几个人都是这个加薪的同工啊。如果是加薪的同工，就很清楚什么叫做存款提款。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，焦医师跟我们讲一下什么是存款，什么是提款？就是给你的配偶一些正面的一些 appreciation。嗯哼。或者肯定啊，或者对他说给你做
哼，就是存款。嗯哼，那提款是什么？任何会贬损或伤害到对方感觉的。是。你的言语啊，或者你的动作。行为动作。行为啊，会伤害到他的一些感觉。嗯，那这些就是提款。那好像是一个账户，你想要很有钱吗？你想要你的感情账户很丰厚的话，就要常常存款，偶尔才提款。请问很快乐的夫妻会不会提款？会不会？会啦，也会啦，哪有那种不提款的啊，除非死了，不然怎么不提款？要生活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们说那个啊，快乐稳定的婚姻，存款跟提款的比率大概是多少？哎呀，哪一个是一，哪一个是五？存款是五，提款是一。快乐的家庭存款跟提款的比率是1:5啊，5:1，好，5:1就是存款是5，提款是1。那种不快乐的家庭，不快乐不稳定的家庭呢？你们猜猜看，比率是多少？啊，1:5。啊，有没有存款？啊，有啦，你还是会有一点存款啦。为什么呢？你又不是眼睛沾到那个什么东西的哈，你总是有看到他的好嘛，对不对？有回家就剩一点。嘿，所以呢，走向离婚的是0.8:1，也就是没有存款到一，但是呢。就已经在提款了，存款的比提款的少，所以你的账户是什么？亏空、赤字，你叫做开空头支票啊。好，那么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就讲说，你真的要让你夫妻感情能够好的话，一定要记得你的感情账户上面要存款。你知道？Marriage couple 哈，结婚，他们美国做一个调查，发现结婚的夫妻一天下来，大概讲话讲多久？猜猜看，一天下来讲话讲多久？三十分钟啊！太太住哪？太太住在这边吗？哦 ，OK， 讲到有30分钟啊？哦，那很不错，但是平均一般的家庭大概讲多久？猜猜看。15分钟没有那么多，5分钟也没有那么多，3分钟也没有那么多，2分钟而已。不管怎么样了，就是讲话啦。差不多，你想想看，除了吵架以外啦，想想看你跟你的老公到底讲了什么，跟你的老婆到底讲了什么，没讲什么。回家就是吃饭睡觉了，还干嘛，都没有讲什么，顶多呢就会说，你的儿子的成绩掉了一点，你看一下怎么办。好，要不然就是电费又涨了，跟你讲叫你省电你都不会听，叫你随手关灯你都不听，就讲这样子而已。你讲了什么？真的没有讲到多少，平均只有2分钟而已，然后都是讲一些没有营养的话。啊，为什么我们会这样？因为没有营养因为自己也没营养啊。我们人会倾向扩大缺点，那么这个叫做 negative sentiment override。 请你看一下这个房间，找一下黑色的，黑色的到底什么东西是黑色，你看一下。
哎，不要讲，你就看一下，看一看，看一看哪里是黑的。然后现在请你眼睛闭起来，眼睛闭起来，然后你告诉我，你啊，还有看到这个房间还有其他什么色？很难，你有没有觉得很难？因为当我叫你看黑的时候，你整个注意力都在黑的，你就已经被这个缺点扩大了一切，你只看到黑的东西，你没有看到其实这个黑的在这个房间其实是很少，比较多的是什么？比较多的是别的颜色，可是你没看到。那我们人就是倾向会去扩大缺点。好，那我们讲存款，存款，存款，到底怎么存款？存款其实有公式，有两个公式。当你还在学习的时候，你就常常需要使用公式。当你学到炉火纯青的时候，就不需要公式。OK， 但是呢，有公式总比没有公式好啊。公式是什么呢？你可以跟你的配偶讲，我今天最欣赏你的是什么？我今天最特别要感激你的是什么？常常学习怎么样欣赏、肯定、感激你的配偶，这样子叫做存款。好，那我其实我在教课呢，我会教正确存款方式哈。那这个正确称赞呢，我一堂课就只讲称赞就可以讲45分钟哈。那我们是高材生哈，所以我用5分钟把它讲完啊。好，正确称赞到底怎么称赞？到底怎么样正确存款呢？很重要的一点是你肢体一定要专注，要看着它。什么叫肢体专注？眼睛要看着，看着对方，然后呢？还有呢？要微笑。很多时候我们跟我们的家人讲话脸都臭臭的、哦、我们跟外面的人很会笑，但是我们跟我们家人脸都臭臭的，我们好像是板着一个脸，最好不要来惹我，我跟你讲。好，所以肢体专注，第一个要看着他，然后脸要微笑，身体微微向前倾。好，那么这是倾听的一个重要的肢体，看着对方，然后要微笑。假设如果我现在跟焦医师讲话，然后就说，哎，焦医师，我真的很欣赏你，你非常的认真专心在上课，而且你很谦卑。哎，你这在写什么啊？这个看，哇，写好多。对啊，焦医师，所以哈，我觉得你真的很不错，请问你的感觉如何？我青菜公公哎，你觉得我没有没有真诚的去称赞，不真心呐、啊。我没有真的对着他，你有没有感觉我很真诚？没有，我一边跟你讲话，我根本没在看你。我虽然叫了你一声，可是你怎么样？我走到旁边去，而且我讲一半还接别的东西。好，所以你如果真正要称赞你的老婆，称赞你的老公，你不能够看着别的事情。哎，不错啊，你是一个好老婆，对对对，你很体贴啦。他不会觉得你是真诚的，所以要怎么样？一定是要靠过去。好，然后最好是摸得到的，这样啊，一边讲就一边摸。你的老婆，你的老公一定很喜欢哈，一边讲就一边摸，然后就让他知道说，哎，你真的很真诚，而且看着他要微笑，然后呢，而且要仔细的描述。好，啊，像我刚刚在讲焦医师的时候，我有没有仔细描述？很不具体，怎么样具体一点？怎么样是具体一点？嗯，举例子就是具体一点。好，所以我可以讲，我可以怎么讲？我可以讲说，焦医师，
我真的很欣赏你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你每一次上课你都好专心，你这样子这么忙哦，可是你这样子来上课真的很激励我，而且我今天早上很被你鼓励，因为啊，你说早上把它赶出来，你就知道我可以相信你的 schedule 是非常紧的，啊，又要工作又要上课，可是你还愿意把这个时间拿出来哦，对我很大的激励。我觉得你不只是很谦卑，而且你很爱你的老婆，你愿意把你的时间真的是拨出来啊，我真的是被你 blessed， 我被你祝福，我真的是很欣赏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哎，我把它描述出来啊，事实上这是从我心里面的话。你听了以后觉得怎么样？还要再上。有没有觉得不一样？对，会，就是 big 肯定。Difference, big difference, 跟刚刚我在前面讲这样爱理不理的，有讲跟没讲差不多。跟现在这样子很真诚的，靠近距离的，虽然我们好像在上课，可是事实上他也会感受得到我所讲的真诚。OK, 那么这叫做。正确称赞，你要仔细的描述出来，描述。哎，那个春晚公司会不会就是比较适合女生跟男生？因为男生比较需要被感激啊，被欣赏。是，但是其实女士对女生的春晚公司可能比较多、就是。其实女士也都很需要，呀、yeah, ，也都很需要的。好，那。所以要学习的是肢体的专注，而且要仔细的描述。最好呢，如果你能够对一件事情有三个描述是最好。那么怎么描述呢？像一些最好的称赞呢，是要他的动机跟对他的人品来称赞。我先生他成长的家庭，他妈妈是不需要他帮忙家事的，所以当我们结婚了以后，他不会洗碗。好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我是现代新女性哈，那我煮饭你洗碗天经地义哈，那所以呢，他就需要学洗碗。可是你知道，没洗过碗他就不会洗，所以他洗碗呢就洗不干净，洗不干净我就把他叫回来，我看你看看这洗的什么碗，茶杯里面还有茶垢。那我先生就跟我讲，哦，那个洗不掉。我说开玩笑，洗不掉，过来我洗给你看。哈，我这个女人的手都洗得掉，你男人的手洗不掉，开玩笑，就洗给他看。然后呢，他一边洗碗呢，我就一边讲，这里没洗干净，那里没洗干净，那个碗翻过来那边也没洗干净。结果你知道最后怎么样？他就说，老婆大人，你比较会洗，还给你洗。他不对啊，他搞了半天就还是我自己洗啊，教都教不会啊，就我自己洗。我想不对，我应该要学习什么？称赞，正确的称赞他，鼓励他。所以你知道我怎么讲？我就说，老公啊，这个碗比还没有洗以前还干净呢。啊，是不是嘛？是真的嘛？然后我就要去看到他的动机嘛，他的动机有什么动机？好动机是什么？他很体贴嘛，是不是？他工作很忙碌，可是他回来还很体贴啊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就从后面给他抱起来。他洗碗的时候啊，抱起来，哎呀，老公不要洗了啦，好辛苦哦。哎呀，你看你坐下来休息比较好啦。哎呀，你真的是很体贴，你看看你工作这么忙碌，你回来还要帮忙。哎呀，我有你这个老公比三个儿子还要好。结果你知道怎么样？他越洗越快，越洗越好。真的，我们的配偶很需要被人看到他的好。我们在上个礼拜不是有提到说，有时候我们会看到我们的配偶很喜欢往外跑，我们的配偶很喜欢在教会服侍，为什么？因为被尊重，因为被肯定，因为被感激。在家里面怎么样？应该的，你应该要这样做。
啊，还做得不够好嘞，啊，要挑毛病还很多可以挑嘞，所以还做得不到完美，所以不用称赞。可是事实上，我们人都很需要称赞。你知道他们做一个实验，把小孩子分成三组，三组学数学算数。A 组算术题发下去，只告诉他们哪个地方做错。OK， 过去就说这里错了，这里错了，这个也错了，对的都不说。B 组只告诉他哪里做对，哎 ，You are on the right track， 哎啊，这个对了，这个对了 ，Keep going，That's right。错的都不说，只说对的。第三组不理不睬，给他自己做，是自由发展。你们看看 你们做得出什么东西就是什么。这三组学数学哪一组进步最快，你们猜猜看。第二组。第几？第二组。你们都知道可是都不去做，怎么这么奇怪？因为我们都是从小被骂长大的。第一跟第三呢，哪一组比较好？ OK， 第二组是进步最快。再接下来进步第二块的是哪一组？第三组。很多时候我们观念都不正确，其实是第一组，不是第三组，是第一组。我们从小被骂长大，我们会不会进步？有啦，你也有进步不是吗？我也有进步不是吗？可是进步是在一个没有自信心的进步。对的对的， 我可以做了，可是 我知道我不一定做得很好，我没有自信心。我们华裔的孩子，我们华裔的成人，是不是很多都没有自信心？因为我们是被骂着长大。那我们现在已经是成人啦，我们要为我们的生命负责啊，我们不可以再怪我们的父母啦，怪也没有用了，他们已经尽他们那个年代的努力了。那么你能够怎么为你自己负责？怎么为你的家庭负责？怎么为你的配偶来负责？你怎么样改变你自己，成为一个看到好的人啊？我的先生不会煮菜，我讲过他只会煎蛋，蒸蛋、炒蛋、煎蛋。但是呢，我在读神学院的那段期间呢，几乎都是他煮的。那他煮饭呢，其实不好吃，他没有那个天分。可是他的什么，我不要等到他煮好我再称赞他，他的动机就要称赞。他的动机什么？他很体贴。好，而且如果没有他支持我，我根本不可能去上什么神学院，开什么玩笑？哪一个女人先生不是这个牧师还可以去读神学院的？很少啊。但是他愿意支持我去，所以他那个心意，所以每次要是摇铃吃饭的时候，我们都站起来起立鼓掌。真的，我就带着孩子。这样绕着一，我们就每个人都站起来说：“哦，宝宝好棒哦，宝宝好棒哦，宝宝煮饭给我们吃。”你说这个爸爸有没有觉得蛮不错的？他有没有比较喜欢煮？会啦。所以我煮菜，我先生都会在旁边帮忙。那是怎么？为什么他愿意在旁边帮忙？他不爱煮菜，他又不会煮菜，他为什么会在旁边帮忙？因为 no 也不想学，我告诉你，他也不想学。他是因为什么？被看到、被肯定、被感激，所以他才愿意站在旁边帮忙。好啊，我们甚至啊，我们都会跟我们家的这个爸爸讲说，爸爸太有用了。啊，妈妈要一定要爸爸帮忙家事，爸爸赚钱当然不用说。还要帮忙家事，而且呢，我会教我们家就是常常就会讲感激的话，就是一定要讲，而且就学会讲。
所以老大就说：“爸爸，我好高兴你可以帮助我功课。”老二就说：“爸爸，我高兴你可以帮助我打球。”老三就说：“爸爸，我好高兴我可以撒娇，有人抱我。”哎，这个老幺真的很会撒娇，抱得好大，还在抱。然后我们就站起来，然后我们就拍手，然后我们就说：“最好有那个 clone， 你知道现在可以复制人有没有？一个人复制一个爸爸，在旁边陪着。”你说这样子的爸爸喜不喜欢回家？喜不喜欢？喜欢，因为全家人都需要他，全家人都感激他。所以有一阵子我们家的笑话就是常常喜欢讲这 clone 复制人。我们有一次去一个地方 vacation 啊，没什么人，结果看来看去都是同一个人。我说我这个人大概是很好的爸爸，所以复制了好多个。所以你要去看到他的动机。 OK， 那啊，我可能要再超过一点点，三分钟哈。那我的先生刚刚你们看到他是忠厚老实啊，上个礼拜呢吴长老啊跟我问说，你先生是不是很高大英俊？我说没有，我先生是乡下人，他跟我一般高，一模一样高。但是问题是我女人穿高跟鞋怎么样，就比他高了。好，那我先生常常他都觉得很不准哈，他就觉得说为什么他那么矮。他站在我旁边哈，就常常喜欢手搭在我肩上。我说我不要替你撑你的手，因为我穿的高跟鞋就比他高，他手再搭在我身上就很重啊。然后他就在那叹气说，哎呀，为什么不多长个两寸哈，多长个三寸多好啊。哎呀，难找啦，男人的高跟鞋去哪找啊，哎，这定做啦。但是你知道吗，我就是去看到他的人品。我曾经我们家庭 我先生他投资，然后也身价蛮高的，但是呢在前一波的这个经济风暴里面呢啊，我们的投资都血本无归，所以就变成啊，不只是说啊，所有的这个本来好像蛮不错的，然后变成都没有了，而且呢还欠了一屁股债。但是这一屁股债呢，是因为我的娘家那边的一些各式各样的，反正就是因为我的关系才会欠这么一屁股债的。但是从头到尾他都没有说一句埋怨的话，他都没有说都是你那个什么什么，你那娘家那边就是这样子，这么贪，所以才这样子，怎么样，就他从来没有，也没有怪过我，所以我就非常的欣赏他。当他呢在那边说，哎呀，我为什么不多长两寸，多长三寸，这样站在你旁边才比较陪衬，我就跟他说，你知道吗，你虽然长得不高，可是你在我的心目中你是一个巨人。我就要陪你哈。然后他被我骗得这样一愣一愣的哈。我告诉他，他是我心目中的巨人，因为我非常欣赏他的内在，他的内在美大大大过他的外在。你说我这样子讲对他有没有影响？有。哎呀，他会不会很爱我？哎呀，爱得不得了。哎呀，死心塌地哈。那啊，刚刚其实春景就讲到说，我们就不会讲啊，因为从小就是被骂长大的，怎么会从小就被批评长大的不会讲啊。这样子好了，我讲过谁先改？先听课的人先改，还有成熟的人先改啊。如果你说你们家是你比较不成熟，你更应该改。啊，就是因为你搞的，你惹的祸嘛，你比较不成熟嘛，所以你更应该改。所以呢，我常常我在教这种正确称赞的时候，我都给我的学生一个挑战。这个挑战是这样子，你先做，你回去呢就对你的配偶
一天称赞两次，我过去教都要三次哦，现在已经降低标准了。两次，早晚一次。OK， 如果早上没碰到，中午打电话回去啊。一天两次，如果你能够做两个礼拜，正确称赞他，看到他的内在，看到他的动机，正确称赞他的话，两个礼拜以后，我保证，用保证的、哦。保证，保证什么呢？保证他一定会反过来称赞你，不会永远都是你在称赞他，他一定会反过来称赞你，是挂保证的，像那个美国有人换啊，保证的，如果没有，你可以来找我，两个礼拜。如果没有，你可以来找我，我称赞你。好，我告诉你，光说不练不行。我们休息十分钟以后回来，你要找你旁边的人，